合体五月天唱这首台语现学现卖，唔通跳。你好，我们是人。隔类周六开唱，五月天情意相挺，担任嘉宾，歌迷超赚的。我来为你，然后台北的，然后来这个地方的，台北的，台北声音啊，也是那个，然后讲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是那么多曲子吧？我们是台湾的，他喜欢期待的。泰鲁桑之前也在推特上喊话，要大家教他中文。那我们现在还是年在小镇一定要用。那一毛，对，叫做五汤饺。五汤饺，五汤饺。因为小镇现在没有返票。啊，也不是。哦，那么多。酱骨甜心都有六块，是不是？快，五汤饺。好，五汤饺。好，那个小朋友想，谢谢大家。